宜居大树区，怎么样都要住下来。高雄这个美丽港湾城市，典藏一座生态宜居田园。便捷路网宛如树根交织，水利渠道延展大树生命。大树有很多的大树，树、水、土壤和阳光共同孕育这个宜居城市。宜居城市必有其天赋与热情，大树已充分活出宜居的命定。宜居大树的感值诉说生态和谐感，自然、水源、水利、土地、生物、社区、产业的多元多样、美丽共生。在大树，我们见证生态池历经进化，湿地、绿带、自行车专用道、垒球场等环境保护最佳实践经验。宜居大树的感值表现亲密自由度，社区居民和志工发挥社会实业家精神，热情参与守望相助。社区居民的才干都是用来丰富彼此的生活，竹山而居，竹林而生，或竹水而栖，可以自由选择，令人向往。宜居大树的感值发展休闲产业链，大树休闲农业区营造休闲农场、民宿产业、特色餐饮及高尔夫球场等体验式经济，并孕育出种苗研发、有机耕种、玉荷包荔枝、金钻凤梨、红豆咖啡等农产，古井、涌泉、山泉水、浮流水，孕育出优质饮水、酒庄、食品、造纸、植物染等干经济产业。宜居大树的感值流露地标文化貌，百年生活及建设发扬地标型建筑和生活遗址的文化风貌与价值，跨越山河斜张桥、清朝曹公圳水利渠道、竹寮取水站古迹、百年旧铁桥、高平堰水资源展览馆、姑婆寮庄家古厝、佛光山佛陀纪念馆、东照山关帝庙、大树基督教会，缤纷艺大世界、一手大学城、1300艺术中心、白瓷、林昭地陶艺及三合瓦窑文创产业。林大树水，无肥买水，这句大树双关谚语说明大树满载清凉、甘甜与养分的丰富水源。宜居大树区展现乐活、慢活、健康生活、低碳生活的生态风尚。宜居大树怎么样都要住下来，欢迎宜居。